等广州好了，快问你的饭搭子，吃不吃8块1碗扎实的糯米饭，5块超大块猪红汤，舌尖都想来拍的炭火鱿鱼丝，推车30年的老广糕点，9块9沉甸甸的卷凉皮，10几块堆的比山高的手工炒冰，20块超大份老广鱼皮，皮包肉多的老字号肠粉。拳头大的虾饺，半夜3点还排队疯抢的新鲜猪杂粥，再来个20年老字号的甜品。等广州好了，你还有哪些广州美食要冲？